歇会儿了，累了累了累了，也有点疼啊，有点疼。嘿，来，自儿包吃，拿着吧，拿着吧。哎，真好，真懂礼貌。哎呀，多好这孩子啊，真好。好大的东西哦！孙子，回来了。妈，来，我给你带回来一个小朋友。奶奶你好，我是彤彤。啊，你好！哎呦，这孩子真懂礼貌。谁家的孩子啊？刘晨曦，还记得吗？刘晨曦的女儿都这么大了。刘晨曦。